原来宙斯也喜欢玩 AD 上单。昨日浪帝韩服宗师局偶遇 T1 宙斯，本以为能和冠军上单来一场真男人大战，不料宙斯反手掏出泽力疯狂折磨船长，异常反胃。开局宙斯便给地仔戴上了痛苦面具，不仅先攻很难触发，连筒子也会凭空消失。他的右键能点筒子，太反胃了。浪帝本打算和泽力拼发育，但宙斯却把线控住，建议船长练习伦敦英语。哎呀 ，motherfucker man，holy shit！ 好不容易等到霸果成熟补给一波，宙斯却早已在河道等候多时，大招一开便是一顿狂轰乱点。浪帝即使绞尽脑汁虚晃加闪现，却还是难逃宿命。不过大家都是妈生的，谁又能受这样的委屈？眼看宙斯如此嚣张跋扈，浪帝的眼神也已经逐渐凶狠。火刀连捅配合队友的助攻，终于把宙斯就地处决。本打算给观众示范一波草丛连捅狙击示意上单，然而泽力的高机动性配合死哥的大招，却再次让地仔苦不堪言。接受不了，异常反胃。别看宙斯数据1-5，但输出却是猛如虎，一言不合又是一顿猛锤。真理解不了这推泽力到底是哪来的伤害呀？而韩服高端局的强度远远不止对线，团战的恐怖更是令人窒息。可怜船长刚落地，队友已经全部消失。算了，今天先不打了，就这样吧，明天再说，今天不适合打游戏。